阶段回来，我们要来请教伯杰，到底现阶段还有哪些股票可以留意啊？好，这个我跟大家讲哦，现在步入第四季哦，比较刺激的在哪里？第四季常常会出妖股，对不对？因为什么？做梦的时间。可是这个时间什么时候？你要等到11月中，这个季报第三季的公布完以后，那再来一度到明年3月就空窗期了嘛。好，所以现在到11月中，你要仔细去想。哎，哪些族群啊？哪个题材它有可能会出来哦？所以我说，第一个第四季重什么？重题材。那基本面它只是辅助，因为第四季题材股一涨，没人在管你基本面了，营收怎么样？就算哦，你要涨到被警示，对不对？然后强迫公布单月获利，那个也不会影响它了。好，所以我说第四面题材，基本面只是辅助，技术面决定强弱。那刚才有讲嘛，11月季报过后没有财报干扰，妖股就会纷纷现形。那我想大家要的就是这一种嘛，对不对？这种妖股出来，可是我只能很负责任的跟大家讲，妖股在哪里？我目前还是不知道嘛，因为我们看不出来现在市场的什么新的题材嘛，所以我只能说我们一步一步哦，看市场的这个动作来跟着找。好，再来哦，我要跟大家讲哦，这种妖股就是什么，题材越新飙越凶。股本越小越强悍，这个是过去的这个经验。那你看哦，你现在把台股所有的题材一字排开，每一个你都如数家珍、了若指掌，哪有什么新的？没有。所以我可以很肯定的跟你说，应该不在这些旧的里面，就是第四季的这个妖股、飙股，不在这些你已知的这个范畴当中。这个一定是11月过后才会决胜负。好，但是呢？目前有一个吸金的东西是什么？就是大陆嘛。你看大陆那么暴力在救市，对不对？那真的很离谱。我说真的哦，这个共产党这次是拼了啦。为什么？因为过去的2-3年，美国、中国、日本涨得乱七八糟，全世界的股票都是历史新高，唯独他们家的上海、深圳、香港躺在地板上不会动。那现在好不容易等到美国真的开始降息了，它就有空间喘一口气的时候，他当然要针对失去的，我要讨回来嘛。而且这有一个好处啊，因为这2年你要知道哦，中国大陆因为房地产的这个问题，造成底层的人民哦，我们不要讲民不聊生，就是大家都苦哈哈。那他知道问题的根源在哪里，所以他这一次对症下药，这很离谱啊。哪有什么保险基金、哦证券可以拿钱去跟央行贷款出来做股票的？哎。这全世界我第一次听到，我们中国大陆搞这个东西，所以以后啊，所以股市就起来啦。对，所以我要跟赖政府讲嘛，以后如果台湾遇到这种金融危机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也是一样？共体时间，金管会、中央银行、银行保险局，哦，三个机关，大家也是要想嘛。哎，券商可以拿这个股票去质押贷款，再拿出来融资做股票。把台股抬上来就好了嘛。我们现在先还不用，我们对我是说，如果以后遇到这种金融危机，是中国大陆这一招就可以学起来。因为你要想想看，这很离谱哎，上证指数从2700短短的5天拉到3200点，这个涨幅快接近20%哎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有哪一些还在右下角的潜力股。对，所以我们刚才看哦，第一个哦，当然就是刚才讲到的嘛，相关的这些传产的这个部分。好。那传产的这一块哦，就是我们在讲的，除了原物料以外啊，我们有在大家在看嘛，美国大选要押宝的这个绿电这一些，对不对？好，原物料我跟大家建议哦，第一个 EG 第四季是传统旺季，因为是抗冻季，所以东联哦，甚至中铅这种之前都没涨到的，那大陆也就是，目前我觉得机会就很大。你看9月外资也是买好，再来钢铁哦，钢铁你不要傻傻的去买中钢，因为中钢很难拉。你要就是买下面活泼一点的，什么中鸿啊、海光啊、张元啊这一种，好，那我把中鸿拿出来做指标，钢铁股你也可以来看，甚至哦，一个在美国的大成钢，一个在土耳其的允强，这个不锈钢的这个区块，我觉得也可以来做留意。这个是我们在讲原物料这个区块。另外航运哦，你不要说这个美东罢工，好像货柜会大涨，货柜运价已经连跌6-7周了，所以这个东西。罢工早就股价反映过，你反而回过头来要看，如果大陆房地产救得起来，原物料市场能够活络，哎，那刚好现在是中南美洲在运铁矿砂谷物的旺季嘛，所以散装航运的汇阳哦，还有什么裕民啊，这些也很 OK。所以你觉得散装会比货柜好？会，散装会比货柜好，因为它也是步入旺季，第四季本来就是旺季，你要往散装去看。
另外一个就是过去两年受困于大陆这个景气，中租，这个法人也是首选。你看最近投信买了20000多张，快30000张哦，这个是一块。好，再来我们回到电子股来看哦，电子股的话，我刚才有讲嘛 ，AI 大家在等嘛。好，那 AI 你就看两个哦，零组件一个就是散热，你就观察双红，双红在这一波比奇红强很多，所以双红在这里正常来讲，我觉得当 AI 上来，它会是零组件的一个指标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讲的隐形冠军的川湖，这个最近也很倒霉，那股价就是被整个 AI 影响拖下去，又回到年线附近来震荡嘛。那一样，川湖今年60了，明年65块，现在才1100块，其实不贵了，本益比连20倍都没有。好，最后哦，包含什么？我们讲嘛 ，AI 上来要有一些这个不断电系统的资源，所以朔天哦，这个今年大概23块，明年26块，现在股价300。跟他一样等级的续准赚40块，股价2000，你说谁贵谁便宜，对不对？那最后一个就是游乐园题材的这个智威，我觉得也是可以来做观察的。哦，所以刚才伯杰特别谈到了在第四季当中，他认为还是审慎当中偏乐观，不管是在美国的降息、中国的降市、全球的资金行情，这个派对真的非常的热闹。那对台股来讲，真的有一些相对比较右下角股价相对委屈的个股，那一方面传产的比重还是要提高哦，包括了迎来第四季的，那另外一个就是在电子 AI 的题材，也希望提供给您在接下来操作的参考。